观众朋友晚安，今天的天气呢比昨天还稳定，午后热对流相当的少。随着台风在接近，整个水汽比较少的地方也在接近我们台湾了。那这个杜苏芮台风目前来看路径呢越来越往南偏，中心要登陆陆地的机会相对的都降低了。先来看看目前户外空气品质状况，各地区通通都是在绿色的良好范围之内，空气品质相当好的哦。那另外呢，现在今天各地区出现的高温状况并没有说特别的偏高。最高的淡水35.9度，其他台北啦，还有基隆超过35度，其他地区最多大概33度多、34度多，并没有特别的高，但是都还是很热的。那至于说现在外面的温度，因为降雨少，所以呢各地区的温度明显的比昨天都还要再上升哦。淡水现在还有35度哦，很多地方还有32、33度的这一种温度哦。那天气系统的情况，当然大家最注意的还是杜苏芮未来比较偏西北的方向移动到菲律宾北边的陆地，有一段会比较偏西，然后再转向西北。以这个路径来看，比原本预估的还要再更南偏了，中心相对的登陆我们台湾陆地的机会就降低了。那上个一个礼拜前的路径大概是呢经过菲律宾北边的陆地哦，然后呢到上个礼拜四的时候调到我们台湾这边过来了。那接着呢这两天礼拜天修正下来了，今天再修正下来，似乎还有可能再往南修到原本经过菲律宾北边的陆地。那这样子的话，距离我们台湾就比较远一点了。目前来看的话呢，往南修跟往北修来看的话，往南修的机会比往北修的机会还要再高一点。也就是路径可能会比这个还要离我们台湾再稍微远一点。那以这个状况来看呢，首当其冲的地方当然就是在东半部，因为当台风在接近的时候，这个台风的环流进来以后，迎风面的地方就是在东部了，所以在花莲、台东，另外在南部这边雨可能都还不小，风力也很大影响比较小的倒是在北部这一带哦。那但是在大台北北部靠近东边的山区，还有宜兰，可能也还是会下大雨的哦。至于中部地区，要等到台风中心大概差不多来到了台湾海峡南部了，差不多礼拜四下午2点钟的时候呢可能这个雨势才会慢慢的开始变大的哦。那目前来看，大概也就是礼拜3跟礼拜4这2天暴风圈会扫过我们台湾，等到了礼拜5，台风中心逐渐的就离开了，但是各地区可能还是有一点短暂雨的。那我们从卫星云图再来看一看台湾附近这一边呢，这些台风眼在这里很相当的清楚，强度还在持续的增强哦。一般来讲的话，台风强度如果越强，这个台风眼看起来就越清楚哦。整个云层还相当的扎实，外围的云层今天距离台湾还蛮远的。不过呢，明天这个外围的云层可能就会为东半部带来一些短暂雨了。当然，礼拜3时间越晚，风雨增强的状况就越明显，特别是在花莲、台东还有南部地区哦。那到了礼拜4呢，这整个暴风圈就扫过我们台湾了中部到了礼拜4，雨势可能也会增多，当然没有像南部雨来的那么的大，雨势最大的应该还是以台东跟南部，另外就是花莲其他的呢，在大台北的山区还有其他的山区，可能雨也都不小的哦。礼拜5离开以后，可能还有残存的水汽在，会有一点短暂雨。礼拜6、礼拜天大部分恢复到夏季午后雷阵雨的形态。今天台湾这4周围的云雨区并不多，天气都还算蛮稳定的那气象局所预估出来明天降雨的状况，这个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明天白天东部进来的外围云层变多了，降雨跟着就增加了，所以明天的整个天气状况就东半部雨势开始变多，西半部基本上还是维持着晴到多云的状况的。